大家好，我是去聊西游。今天我们继续缅怀那些在西游记中逝去的艺术家们，只不过因为这些演员的资料缺失，很多艺术家的出生年月和先逝年份不得而知，但是我们知道他们的名字，也感恩他们为西游记所付出的一切。离这儿1000多里的翠云山上，住着一位铁扇仙。飞推倒了他的果树。正是正是。你好冒失啊。没有啊。没有。老朱偶得一句。赢了自当放你们西去。我们是金光寺受冤的和尚。海旭，你不该盗取这佛宝。我以打柴为生，衣食还不得周全，怎么敢当神仙二字啊？你这和尚好不啰嗦，我说过不收留游方僧人。四位神仙正好赶来，这机会都让他们撞上了。大圣，你想想，500年前，看他们还敢不敢藐视寡人。哎呀，你可来了。嗯，我要在3日之内把所有的和尚赶出玉华州。这些艺术家有的在西游记中只是匆匆露了一下脸，但是这并不妨碍他们对西游记所付出的贡献。就像那句话说的一样，没有小角色，只有小演员。